开 IVD， 看一下 tuning file 有没有过去。tuning file，tuning file。不要。我这边先关掉嘛，对不对？对。tuning file。你要先拼一下麦啦，确定麦啦进。拼过了，我都拼过了，嘿，都可以的。不然 IVD 会开不起来。哎呀，所以我现在先。等，还没，我们先那个照着步骤，因为你那个还有没设啊，因为你改过 IP 了。对，我改过 IP 了，对。我们先照着那个步骤来吧。4至97啊。我那个之前做那个确认啊，4至97。4至97在啊？你的吧？应该是第二本啊。中间就是一些这个我们正常会做，然后4至97页。没有。第一页的后面。第21点。哦，这个是我们平常会做的嘛？Unity Table 就。对啊，是啊。然后现在就是第21点。21点。因为我刚刚是跟 Vincent 说这个我们对啊，我们都已经做过了，对。那个21点开始啊，那个大概4至97页。那个 Generate 那个 Myla 的 Certificate IP。这个你们都 OK 哈，那个。所以到4至97啊 ，Myla 4至97。baseline camera 那个你们都 OK 哦。那我们就直接跳到那个。到4至97。后面。它这个没有照顺序的。4至97页。4至97的话，它是在。你都一样。各位可能看一下那个啦 ，checklist。也4至97页行。那这一步哈，就是说，你要改 IP 的时候，一定要去做这一步。我们看一下 checklist 的。你是说改完之后还是之前呢？你要改的时候一定要做这一步。改的时候啊。对，他要把 IP 输进去，就是所以先前先后。改的时候。IP 是在电脑的 IP 先改。IP 都确定之后，我们现在要把这个 IP 注册给 Myla。所以其实就是要先改完 IP 再来做。对。改完 IP 再来做这个动作。对，这个就是在注册那个 Myla， 他现在需要指定 IP。你说改完所有电脑的 IP 嘛，对不对？对，其实就是 Myla 的 IP 一定要最好是先知道。反正这个步骤，有时候他们会想说，我 Myla 怎么都不能连进去的，就是你 Myla IP 可能有动到。所以也要包括当然要拼看能不能连起来嘛，对不对？我们这个新版本的 Myla 4.0以后的 Myla 一定要用 Firefox 啊，因为它会有那个 certificate 的那个问题。那这个 certificate 一般的浏览器他们会觉得这是那个不可信任的网站，所以 IE 啊，它有时候会挡下来。那我一个 Firefox 的话，它顶多跳出一个让你把它加入信任的网站就可以了。OK， 那我们这个动作会需要在 Myla server 里面。在 Myla server， 那所以是在这一台。因为我们 Myla 是架在我们的 server 里面，所以先进去。啊，所以又再进去一次。这个步骤很简单，就是在我下面这个路径啊，把那个 user 那个精灵把它打开，输入我们的新的 IP 就可以。其实它不是对 Myla 啊？其实它不是对 Myla 对啊，因为我们 Myla 架在里面，对，我们要去 access 它，不然你这样进去，它一定进不去。当然，还在救。好，我们到那个路径 checklist 第一槽 file menu 拨管。对。加了上面没有写，因为它这个这一步写的不好。啊？看这一本第一槽哦，是哦，他没有写哦。因为它是叫你把光碟片放进去，然后把它的一个程式打开。第21点了哈。我发现那个程式跟这个程式是一样的，它已经有在低槽里面，我们直接这样点就好了。那这个步骤很简单，就是下一步完成。
啊，这个就像我们在那个写完网页之后要发布的时候的意思一样啊，它才可以连到这个 IP 啊。对，不然你的 IP 其实你连进来，它也不知道它要连到哪个 index 进去。没错。按到了 script， 然后再一个 support， 然后你会看到有一个程式叫做一个 Myla 的 host， 哎，就这个。这个。对。哦 ，Myla host 的点2下。然后那个精灵就跑出来了。然后就是按下一步，这都不用理它，下一步。下一步。然后按 yes。打 yes。next。然后把我们的新 IP 打进去。10.100。32.209。32.209。10.10032.209。这个跟先后没有差才对。你先注册完再去改 IP 也没差。对啊。因为这是独立执行的啦，它没差了，对。就重点，你卖了 IP 一定要先起跑。啊，是啊，是。然后就 next 就好了。对。OK， 好。很多时候啊，我们在装机的时候，基本上 IP 都不会先下来。资讯是可能都是1个礼拜才会。这就先预设的。就是说，1个礼拜后下来之后，它才又要再改一次，然后全部都要再改一次。好了以后呢，基本上是不需要重开机啊。不需要重开机，好。还是你这边先？你有打对吗？打对啊。拼一下吧。10.100.32.2。这一台有209。209啊。多一个零。我跟你讲，Myla有个Myla有个问题，就是你改它的东西，你要 restart。包含它的看重跟 IP 跟什么的。你说这一台 Myla server 啊？就是它不是说改这个 Wizard， 你只要设它的 IP language， 这个 Myla 要重开。它一定要重开就对了。对 ，Myla。好，那我现在就让它重开了嘛。先让它重开。好。我们先做下一步。我先让它重开，所以就是 restart。对 ，restart 是。好。记得先让 Myla 重开就对了。这 restart 这个命令是在桌面上吗？对，它有一个 restart 的这个。伊敢有一个那个 P 字档，下档 P 字档加。哦，下档也有嘛？下档嘛有，对，没错。应该很熟悉吧？其实真的没有很难，没有什么，差在那个 convert 那个 file。没有对啊，那刚刚那些吧。还要接吗？我的，对，稍等。